画面上可以看到，当远景呢介入协调，那么喝着醉醺醺的女子和友人呢，还是不断的向警方来控诉哦。救护车延迟到场，数落救护员呢不愿主动协助就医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他现在的情绪，你们都有密录器。大哥，你让我们没有我好不好？等一下，做评估的时候，人如果死的话，我是在场的人，算救护车的啦。对，我不是当事人，可是我是半个当事人。那么过程中呢，女子实在是太醉了，又数度情绪失控，用头撞路面哦。一名远警还冷不防被女子呢给踢中下体，那么警方只得当场对女子上铐压制。那么事后陪同警戒呢将人给送医。你看清楚是谁哦，好不好？哦，救护车，赶快行！不会，救护车，妹妹，妹妹，我要去医院。关，麦敢，也去尾厅，也。我们高市长区一名女子呢，凌晨和友人在一间小吃部饮酒。那么期间呢，因为身体不适，有人急忙致电请这个救护车到场协助。未料呢，因为救护问题没有共识，双方发生口角，找来远警压制过程，女子友人又认为警方执法过当。可以说呢，为了这名酒醉女呢，那么警方和救护员可以说是备受折腾。